您好，我是春梅。在这段影片，我要和您分享如何在 vaccine.gov 网站转换语言，用中文去预约疫苗注射。我们从网址 vaccine.gov 进去，首先建议您选用 Google Chrome 或 Microsoft Edge 来上网，用桌上型电脑或智慧型手机都可以。您需要按一下滑鼠的右键，会出现选单，您选翻译 Translation， 按一下3个点，选 Choose Another Language 最上面那一项。按一下向下的箭头，选 Chinese 中文。选好了你要的语言中文，按一下翻译。您会看到荧幕变成中文了。无论是电脑或者智慧型手机，都有这项语言翻译的选项。现在荧幕的页面是中文字，按一下查找 COVID-19 疫苗。您可以选择或取消疫苗的种类，打入邮编，选择一个数字，那是你愿意开多少英里 miles 之内的车程。按一下，最后按一下搜索疫苗。您要找寻的范围之内的供应者会一一列出。蓝底白勾勾代表还有疫苗，灰底白横杠代表没有疫苗了。右边是地址，按一下您偏爱的供应商。在下一页按一下检查预约可用性。记住一件事，你可能需要重复这些步骤，提供搜寻条件，并选择您偏爱的疫苗供应者。您可能重复需要这些步骤。记得翻译可能不完整。如果您有任何疑问，或需要协助您在网上预约费郡的健康诊所，请打电话703-324-7404或写电邮 email 给 Fairfax ffx.covid@fairfaxcounty.gov。请记得，我们都参与战斗，一起对抗新冠病毒。您也可以，今天就预约你的疫苗注射吧。谢谢您。